喂，请找谁？小玉啊，是爸爸啦。啊，你最近过了好无？啊，敢有想爸爸？啊，哪会遮久才接电话啦？无啦，拢是妈妈啦。她说吼，惊新爸爸无欢喜吼，叫我较莫接你的电话啦。啊，爸爸，你什么时候带我出去玩？我的乖查某囝诶，礼拜日吼，我放假啊，甲带你出去佚佗。对啦，啊，你的新爸爸对你好无？是向凯诶，是爸爸啦。你莫搁卡啦！小玉，妈妈毋是甲你讲过，较莫接恁爸爸的电话啦，啊无恁新爸爸若转来知吼，无欢喜。为什么你再结婚，我就必须顾虑新爸爸的心情？啊，我的心情呢？代志哪会安尼啦？小美，你转来啊？等者，妈妈有炖这红豆汤，哦，查某囝人啉食好。不用啊！啊来啦，你不要啦！啊！妈，我也要吃啊。哦，你也要食，好好，你来，你这碗吼先朋友妹妹食，啊等下来吼，你来家己看。我不要，她不是我妹。我回来啊！水某啊，较会憨神，坐咧遮。哦，无啦，啊都拄只小妹回来，啊要较一碗红豆仔汤互伊，啊都入去也无要甲我饮。是安尼哦。系啊。我来处理。小美，你甲我出来！干嘛啦？妈妈咧甲你问话，你啥无要应？好啦，咱无代志啦，莫安尼啦。你看，妈妈搁听你讲话，妈妈即摆是有小宝宝，是袂当受气，你敢知？你都只关心他，自从你在结婚之后，都不再关心我，你也都不带我出去玩。讲话无大无小，你使？莫啦，咱来转啦，入来房间啦。哦，巴肚疼啦，行。其实我不是不喜欢新妈妈和姐姐，我只是希望爸爸像以前一样关心我，带我出去玩，希望他多爱我一点啊。